确极快，可惜是对斗皇无用。本宗去来这了，手一叠加，八七，为了亲手斩杀云山，为萧家报仇，身受重伤的萧炎猛磕丹药回血。萧炎的心里很清楚，想要击杀一位斗宗强者并非易事，只有使出最后的杀手锏才有一线希望。被逼无奈之下，萧炎准备使出最后的大招三色佛怒火莲。云山以为此刻的萧炎已经黔驴技穷，哪里知道这是萧炎诱敌深入的圈套。追上萧炎之后，萧炎一个转身瞄准云山，扔了一朵三色火莲。由于速度太快，云山根本刹不住，只有眼睁睁接下这朵漂亮的三色火莲。动画这一幕做得非常精彩，三色火莲爆炸的威力非同小可，大家可以提前感受一下超前点映的气势。火莲的威力很猛，天空中弥漫着一股强大的威压。海波东很清楚这一招的可怕，见到三色火莲爆炸之后，海波东当即下令让所有人赶快撤离。无论是斗王还是斗皇，大家挥着翅膀赶快逃命。至于来不及躲避的云岚宗弟子，被卷入之后瞬间领了盒饭。爆炸结束之后，海波东询问大家是否无恙，加耸天这个老狐狸变得灰头土脸，怂马老头也是赶快嗑了一颗大力丸。不愧是加玛帝国四大瓜怂，加刑天和法码好歹也是巅峰斗皇，此刻在海波东面前的表现简直逊得不行。紧接着就是林修崖和柳晴的反应，看见火莲爆炸之后，林修崖自愧不如，声称这一辈子都无法超越萧炎。至于人狠话不多的柳晴，见到这一幕也是发出了唏嘘声，估计他的想法和林修崖一样。想想当初两人战斗的场景，那气势真可谓盛气凌人，都想跟着萧炎一起见识一下他的真本事。如今见到萧炎的真实实力，两人也算彻底服气。紫妍说话倒是很直白，按照小萝莉的说法，如果被卷入火莲的爆炸，恐怕自己也逃不掉。除此之外，和巫护法大战的药老也感到不可思议，声称这种斗技过于可怕。还有目中无人喜欢大笑的巫护法，看见火莲爆炸之后，老匹夫也被吓得笑不出声。巫护法感叹，一个小小的斗王怎么可能创造出如此可怕的斗技。一番感叹之后，接下来就是萧炎的报仇时间。混账小子，没想到最后本宗还是小看了你。云山面庞阴沉，手掌在衣袍上查视了一下，将鲜血抹去，然后抬头望向对面气息略有些萎靡的萧炎，森然道：先前那道斗技
怕阶别不低吧？所需要的斗气应该也极为庞大，现在的你可还能再施展几次？萧炎抹去嘴角血迹，淡淡的道：“足够让你知道什么叫做重伤，是吗？”云山阴冷一笑，道：“你先前那道斗技威力的确强悍，连我都不敢小觑。不过凭这便想击败本宗，恐怕还差了一点。”萧炎眼眸微眯，拳头也是缓缓紧握。云山的话虽然讨人厌，可也并不假。以他如今的实力施展这并非很纯熟的开山印，能够将云山那般同样极度强悍的攻击抵消，便已颇为了不起。若是想凭借此便是一举击败他，除非他毫无防备地站在那里应受一击，否则的话怕难度不小。拳头紧握，萧炎目光也是瞥了一眼药老那边的战况，眉头忍不住的微微一皱。此刻的药老与那雾护法几乎已经陷入了异常火爆的僵持，双方杀招尽出，险象环生，可却是维持在一个诡异的平衡下。无论如何加力，却依然难以令的对方受到什么实质性的伤害。虽说看这场面，应该说是药老隐隐占据上风，然而清楚药老的萧炎却是知道，由于是灵魂体的缘故，药老虽然实力能与斗宗强者相抗衡，可持久力却是远远不如。因此这般僵持，真要说起来，对药老并未有太大好处。一旦被那雾护法撑到其力量减弱时，恐怕这场战斗便是的出现大逆转了。缓缓从那处战场收回目光，萧炎再看了一眼远处的那混乱大战圈，那里厮杀更是混乱与激烈，几乎时不时的便是有着强者重伤坠地，旋即生死不知。云岚宗的强者在此刻几乎是精锐尽出，拼了命地阻挡着那联盟强者的凌厉攻势。视线快速地从混乱战圈中的海波东等几个重要战圈扫过，萧炎略微松了一口气，还好在这顶端强者交锋中，他们这边都是处于优势，想必给予他们足够的时间，便是能够击败各自的对手。而到时候一旦海波东等强者腾出手来，这混乱战场便是会开始稳定下来。目光转动间，萧炎目光也是瞟了瞟云岚山之下，那里隐隐有着厮杀声传来，想必应该是那准备在山下的10万皇室大军开始了进攻。如今的云岚山几乎每一处地方都是在爆发着厮杀与战斗，这块往日安静的宗门现在却是完全被笼罩在了血雨腥风之中。萧炎目光四处扫视一圈后，便是迅速收回，缓缓地吐了一口气，眼芒闪烁地冷视着面前嘴角噙着狞笑的云山，目光微低，瞥了一眼手指上的一枚森白色戒指，心中略一迟疑，便是狠狠一咬牙，想要真正击败云山，恐怕唯有动用这招杀手锏了。心中打定了念头，萧炎也是不再迟疑，手掌一动，一把丹药便是出现在手中，然后一股脑的全部塞进嘴中，使劲的一阵嚼动。两种异火融合的佛怒火莲所消耗的斗气，便是丝毫不逊色施展开山印，而这3种异火融合所需要的斗气，自然又是成倍翻涨。因此现在的他需要不顾一切地令得自己体内斗气保持着充盈状态。丹药狼吞虎咽的吞进肚中，萧炎也不去分神炼化，拥有着琉璃莲心火这等异火，对于吞噬而进的丹药根本不需要太过关注，异火便是会自动的将之炼化，然后化为最精纯的斗气，流淌在宽敞的经脉之中。望着萧炎这般狂吃丹药的举动，云山脸皮也是抖了抖，即便他身为斗宗强者，可论起丹药所存，自然也是不可能超过萧炎的丰厚收藏，因此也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萧炎消耗的斗气在丹药的帮助下缓缓地恢复。当然云山也自然不可能就这般傻乎乎地等着萧炎将斗气恢复，因此在萧炎咽下丹药那一刹，其身形也是猛地一动，旋即诡异浮现萧炎面前，手掌对着后者喉咙横切而去，指甲在那深青色斗气的覆盖下丝毫不逊色于锋利刀刃。身体微微后仰，云山手掌贴着萧炎面门削飞而过，那森冷的劲风令得萧炎皮肤一阵发寒。身体后仰，萧炎脚掌银芒闪烁，旋即身形骤然暴退，在退后时屈指一弹，玄重尺便是闪现而出，一脚狠狠踢在尺柄上，
重尺便是带起一股凶悍力量，直射向那想要追赶而来的云山面门。暴掠而来的重尺令得云山身形一顿，拳头狠狠砸出，直接便是将重尺砸飞而出。而在云山砸飞重尺那一刹，萧炎手指一震，那枚森白色的戒指便是顷刻间爆裂而开，一团熊熊的森白色火焰迅速涌现萧炎面前。见到森白色火焰出现，萧炎几乎是在同一时间，便是将琉璃莲心火撕扯而开，化为一团青色与无形的火焰。紧接着，萧炎没有丝毫的犹豫，双掌一拍，青莲地心火与陨落心炎便是被其拍进了那团森白色火焰之中。随着三种异火的相触，萧炎周身的空间立马剧烈地波动了起来。见到萧炎这般举动，云山脸色也是大变，他能够感受到萧炎面前那三种颜色不同的火焰正在衍生着一种极端可怕的能量。咻！几乎是在同一刻，云山的身形瞬间消失。对于萧炎这恐怖的一击，他必须将之打断，不然的话，化为黑影闪掠而来的云山同样是令得萧炎脸色微微一变，背后墨绿双翼一震，双掌紧握着那团正在急速融合的三色火焰，身形也是急忙闪退。在闪避之余，萧炎屈指一弹，那戒之中便是突然间射出一些玉瓶，玉瓶之内有着一朵不足巴掌大小的火莲。玉瓶飞出，旋即便是在距离云山不远处，宛如烟花一般，噼里啪啦的一阵乱爆。虽然这些小火莲对于云山根本不可能造成什么伤势，可却的确将其追赶的速度延迟了下来。因此，当云山突破那连绵不绝的火莲爆炸时，那不远处萧炎却是停止了逃窜的身形，目光缓缓从萧炎那张苍白虚弱可又带着些许如释重负的脸庞上转移开去，最后停留在了其手掌之上。这一刻，云山眼瞳猛然紧缩，半空中萧炎震动背后墨绿双翼，脸色苍白，气息异常虚弱，而其掌心上一朵尺许宽长的三色火莲轻轻悬浮，一股令得在场所有人面色都是涌上骇然的可怕狂暴能量缓缓满溢而出。凭这个混蛋的实力，怎么可能施展出如此强悍的攻击？心中愤怒地咆哮了一声，云山那前冲的身形顿时停滞，旋即身体暴掠而退。而在其闪退时，一股磅礴的深青色斗气猛然自其体内如潮水般的涌出，头发如同触电般根根竖立。仅仅片刻时间，那雄浑斗气便是在天空之上形成了一道足有10几丈庞大的青色龙卷风，而其身形则是被那庞大风旋尽数包裹。广场上那一道盗目光望着举手投足间便是凭借体内雄厚斗气凝聚成这般庞大的风旋的云山，皆是忍不住的一阵咂舌。不愧是斗宗阶别的强者，光是这一手，在场的斗皇强者便是无一人能够施展而出。庞大的青色风旋笼罩着云山周身，呼啸着高速旋转，狂风肆虐，将下方广场之上不少人身形都是吹得东倒西歪，一些实力不济者更是连连后退，最后一屁股坐于地板上，满脸惊骇地抬头望着那几乎横跨天地的庞大风旋。这种犹如大自然般的可怖力量，云山凭一己之力便是将之召唤了出来，当真是可怕。呼啸的狂风在云岚山天空肆虐而过，山脉中的林海也是随之狂猛涌动，一波波绿色的树浪从中心处出现，最后呈圆状席卷向四面八方。望着那突然间这般大动作的云山，萧炎也是一怔，旋即苍白的脸庞上浮现一抹冷笑，低头瞥了一眼手中悬浮那朵三色火莲。这朵由3种异火融合而成的佛怒火莲，在这般短暂的时间中并未达到完美的地步，不过在萧炎那出色的灵魂力量下，倒也勉强地维持在了一个平衡点上，其中所蕴含的狂暴能量，比起以往的双翼火莲，自然是强悍了几倍不止。光是为了将这3种异火融合在一起，萧炎几乎便是耗尽了体内的所有斗气，甚至连带着灵魂力量都是出现了枯竭。三色火莲威力固然奇大，可那般消耗也是一个极为可怕的数字，即便是以萧炎如今的实力，在倾尽全力之下，
方才只能勉强将3种异火维持在平衡上，眼睛紧紧地盯着那横跨天地的庞大风旋，其中所释放而出的撕扯力，即便是相隔颇远，可依然是令得萧炎身形有些摇摆。当然，这自然也是与因为强行融合了3种异火而导致体内极度虚弱的缘故。背后墨绿色的双翼也是在此刻变得淡薄了许多，这些种种皆是证明着此刻的萧炎已是真正的强弩之末。然而即便如此，可其手中所握的那朵蕴含着异常可怕能量的火莲，却是令得连云山这等强者也不敢抢先攻来，反而是赶忙将最为坚固的防御开启，生怕一旦火莲攻来，自己会率先成为那火下亡魂。云山被炸之后处于残血状态，就连逃跑的速度也慢了下来。萧炎挥着拳头冲了上来，嘴里怒吼着，为了父亲，为了大哥二哥，也为了整个支离破碎的萧家，就这样赤手空拳活活打死了云山。对此，小伙伴们怎么看呢？喜欢本期视频的兄弟们可以给点个关注支持一下，我们下期再见，爱你们哟。